当着全国观众的面再给你承诺一次，你还愿不愿意给他机会？其实我不敢相信。我觉得这样，我们先听听看他是一个什么态度，好吧？他是不是愿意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跟他弟弟沟通？这种沟通是不是你想要的？如果他还是说的不清不楚的，还是那么不干脆利落，那咱就不给他机会，先听听看好不好？好。好，我们现在请导播帮我们连线弟弟的电话。你好，李先生。喂。你好，我们是复刻天使。今天在现场啊，您哥哥有一些话可能想要跟您交代一下。好啊。以后不要我的家庭，以后我们要有啥事呢，您都不要再找把门的事啊。哎，你别这样说，我几年走，我不问您是什么。不是，又不是。这是为了我吗？不是，你听我说话，不是，我以后我们家的事，以后你别再管了。这你我管没管？是我那我在一楼，我管你干什么？是，我给他们都说了，这沿着你，连老三以前我家事都不管了，他们都不相信。我今天咱们给你再连接一下，让他们听听这样的。不是一年多，我管你什么管？是啊，这一年多没管，是又不管我们家事了。什么意思啊，张总啊？不是，你说的张总，是不是？你那时候我以为你也多少生气，但是呢，我连他妹妹，你都不敢想，都不说话，是不是？都不敢说，我知道你咋回事，我都不管。你现在这，你生气了，你还欠着我啥了？对，是不是？哦，再有，你想不想跟你离婚？你还看还跟我有关系了？不是，生日给我的呀。以后就是我家要有事了，就是你。以后不以后不以后，我管你事没现在。我现在我管你什么管你是不是为了我这事，这是以前你不是你给我媳妇生的一个气吗？你现在生气是不是为了我引起？那个李先生，我觉得您情绪比较激动啊，我问您一个问题行吗？这个大哥当大嫂不在身边的时候，有没有跟你埋怨过大嫂不好啊？他不抱怨，他没办法。那就更好了，那就没啥问题了。反正大哥也不跟你抱怨嫂子不好，那你也就别说嫂子不好了呗，行吗？我这一年多了我就没问啥事了。我说啊，既然你也知道犯不着，那以后咱们就继续保持好吗？行，那挂了啊。哎，再见啊。谢谢，打扰您了。你觉得弟弟这事儿能过去了吗？过去了我们就再接着往下谈其他的矛盾，行吗？好，我们谈其他的矛盾啊。刚才您说到了你们是再婚的家庭，对吧？我觉得再婚家庭在一起重新生活一定有很多的不容易，您能不能跟我们说一说您之前的那段婚姻是怎么让你决定要放弃的？之前吧，也是以前老公对我不好吧，他也是也不太很爱说话的人吧。以前我和他结婚的时候都老在工地干活，挺累的，他就不干活，就是爱吃懒做，爱打牌，就是因为他3番5次的一次一次又一次的打我吧。那他动手打你，你为什么不离开他？为什么还要再给他机会？因为看我一小姑娘这么小，但是我也不想离婚吧。再说他给我妈爸都跪着我爸妈承诺，我要再打你把我手指头剁掉。他第一次他又打我的时候，他真的把手指头给剁掉了。真的把自己的手指头都剁掉了。真的把手指头给我剁掉。都因为这个，他求着我妈，跪着我妈，然后我就又跟他回家了。跟他回家过后，然后我又跟着他去浙江了。去浙江没几天吧，他把我给打残废了，都快。就眼那我们俩就真的没有办法，只要他跟我离婚，我什么条件都没有。然后我们俩就离婚了。最疼爱的小女儿也给他了。对。前夫的家庭暴力给巴女士心里留下了挥之不去的阴霾。此后的6年里，巴女士再婚的要求是什么？李先生是她满意的结婚对象吗？你那个时候对于再结婚的伴侣有没有什么要求？要求就是说，我之前受到苦，在工地干活太累了，最起码我找一个条件好的。我要我三个条件，第一个要有房有车的，有经济来源的。最后一个就是说不打我不骂我。所以当李先生再动手打您的时候，你真的是忍受不了。对，我没想到我之前受这么大的伤害，
噩梦又来了。对，他对象没对我好，还要让我上口撒野，太让我伤心了。李先生在，我突然看到我转过来面对你的时候，你在很心痛地看着妻子。当他在说起他这段很痛苦的回忆的时候，您心里是什么感受？也挺是伤心的，也现在眼泪快流出来了。您跟前妻为什么分开？我前妻是出事故了。前妻在您心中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刚结婚20年也没生过气，也没吵架，因为那时候没人买灶点几只，也辛苦，反正挣点钱反正都是我管吧，反正他也不管，不都是我管。就是比较沉默寡言，什么都听您的。对，知道的。那巴女士，这亲都没介绍的，一开介绍你们俩见面了，我说我也比你大，反正他也几个要求，他要求好几样了，他要不吸烟的，不喝酒的，有车的，有楼房的，不打工的，要有这五样的。这些您都有吗？这个我不从来不吸烟，我也不喝酒。这个车咱有车。楼房你我说没了，俺等了又给你买。你说他说你不打工的，对，那要些店开了，对方不打工是不是？这都达到要求了，那么我们俩才走在一块儿的。我想问问看，巴女士，李先生说你提出的五个要求，除了楼房还没给你买，其他的四个都达标了，是这样吗？对。所以当时您对他还是挺满意的。对。来到北京之后，发现他有一个早点铺。之前他老表跟我说的是他开的是一个大饭店，然后他老表就这么说的，他在北京蹲这么多年了，开上大饭店说的，假如你去的话也不如你干活，大伙你就收个钱就行了。等我结完婚了，我们来北京的时候，一看那个北京他们那个店，妈脏的呀，你就不知道是他那个墙什么都黑乎乎的，他那个凳子上面全是油的，什么特别脏。我一进门，我天哪，这是饭馆吗？还有人来吃吗？我是这种想法。但是我一进到他们房子的时候啊，特别寒心，他孩子的那个被子呀、衣服，床上铺了灯椅，哎呦，太可怜，感觉好像这孩子没有妈的世界怎么是这样子的，特可怜。他小孩穿的衣服、被子都是脏的，那都黑的跟像锅贴一样的，特别黑。你没有当时想打退堂鼓回去？没有，从来没有这样过，就想要改变他。对，想给孩子把孩子的衣服呀、床铺。全部都该洗一洗，该换了换。所以这3年的生活也挺辛苦的。好，如果他不打你不骂你的话，我感觉他在我心目中从来不像个男的，站起来为我说一句话，而且他还不说我好，就是老在他小孩子面前说我怎么不好了。他都跟孩子说你哪方面不好？就说他老爱说对，给他小孩说，孩子说哦，你妈是看灯笼花钱了，怎么难受了。他还骂我说说我的心没在姓李家。回想起结婚3年来的种种心酸，巴女士感到十分委屈。从一个简陋的早餐铺到如今的米线店，巴女士觉得自己是真心付出，但是理想与现实的巨大落差让他一度怀疑当初的选择。那究竟是什么让这对曾经恩爱的夫妻走到了离婚的边缘呢？我听到你们刚才在说夫妻之间矛盾的时候提到一个钱。对，你觉得李先生是一个特别在乎钱的人吗？对，他把钱看太重要了。比如说呢，你给我们举两个例子。比如说就是夏天的时候吧，我抱着我儿子在我们门口放了一个冰柜卖雪糕，都最后卖的几天吧，我再也没管了，也没上货，都剩了点货，剩了好多吧，我就不再管了。最后那卖的钱我也没管，我也没拿，然后我就说的挣2000多块钱，我说那最后呢剩了这么多货卖的钱那你们不都拿下来了是吧？他说没拿，然后当时我就说那没拿这钱怎么会没了呢？雪糕也没了，钱也没了，他就不愿意了。然后我就说的，那还都会长腿怎么，我们俩手也都吵起来。我抱着儿子在门口，他上去就打我一巴掌，都抱着儿子都打我，把我打得满嘴全是血，脸都打烂了，好多人都拉着他。李先生，他刚刚说的是事实吗？不是事实。你打的是不是事实？但是是他想撅他胳膊搞要蹦老撅，那一个市场给个喂多的搁那看，你要撅你搁家里撅，我一句不给你换，你别搁外边蹦老撅。好，对不对？这是第一次
打他。对，不是从小从生下来到现在没打过人，就头回打人还打媳妇这样的。那我再来问问看，有没有因为钱还发生过其他的争执？为一般的我们这就为了钱为主，为了钱发生。哦，矛盾基本上都是因为钱。对，基本上为了钱。你一件一件的说。嗯，我听说这个之前亲戚管你们借钱，借了，对，然后再还给你们的时候，还钱的时候，我相当于我把钱给送来了，给媳妇了。我们在家，我也不知道是啥给的。最后我想因为呢走哪过，我想要把那两万钱过两天用了，赶紧给我拿过来吧。俺想用了，哎，钱给人过了，哎，当我感觉我心里一愣，哎，你是啥给了？嗯，俺三又说给好几天了，给他了。哎，那我咋不知道？我赶紧拐回头，跑到我后边住房这去找我媳妇。我的媳妹，咱三有钱给过了吗？给媳妹说给的。我啥给的？他给好几天了。我的钱我存起来了。好了，这点没可能。你背我，你存起来，你这你给钱借钱，咱俩商量借的。对不对？给钱你俩打人家招呼都不打，你存钱了，我又给他要，你可丢人呀、啊！是这回事吗？那个我存钱是有原因的。嗯。之前还对我吧，特别特别刻薄，在钱上，每次我们说那个钱，每次放零钱，钱包里都有两百或者300块钱，每天都是做零钱用的，包放在我们后边住房的。钱每次有时候少30、20的，他一直放在心上没跟我说。这30、20呢，有时候也有可能是我拿的，因为我口袋从来不装钱，知道吧？因为他买菜不在家的时候吧，有人要面或者要凉菜了，就我们搬了凉菜都是算要算买的，因为在我们没钱比较近。其实那一天丢了20块钱，我还真的没拿，那天真的没拿。他都说他儿子问啥，儿子拿，他儿子说没拿。然后他都到那边店里去，他儿子中午喝酒，本来其实不能喝，他俩喝了两瓶那个啤酒，两大瓶啤酒。然后他回来，我就给他说，我东东今天又喝酒了。然后他就打东东了，那我一听他在打，刚刚东东我跑出来就把他拉开了，我说你不要打他，我说的，你跟他讲，跟他说就行了。然后他都说的，哼，我钱天天丢，经常丢，30、20的也丢，我成天丢钱，这早就发现有问题的，怎么回事？他在骂。他就后来就说他钱丢了，说我就说我存死亡钱了，不是存多少钱了，不，这钱不是从哪儿开始丢了呢？都从那开始，他就不给我钱花，不给钱花就是说都是说我他在家时我买东西问他要钱，我花一分问他要一分，我就说的我花一分跟你要分，假如你要不在家咋办呢？他说不在家你可以问娜娜要啊，就他一个女儿叫娜娜嘛。哎，我当时我就发火了，我说我这算啥呀？我花钱为啥每次我犯啥错误了？我花钱为啥要？给你姑娘要钱花呢，我为啥就身上就不能放点零花钱吗？就是你家的保姆也得每次给我发工资，我有花钱的权利吧？就是我每次出去买东西的话吧，都是问别人借钱，他买完钱了买东西他来还，我说每次该要钱都给你要30，或是50，大多数都从别人拿借的，别人给我拿钱花。巴女士一连控诉了丈夫对她在金钱方面的种种限制，丈夫真的像巴女士所说的那样极为吝啬吗？他对巴女士金钱上如此严苛的控制，究竟是出于什么目的？